C 罗加盟尤文图斯后，至少在联赛层面 ，C 罗和梅西不会直接对话了。但现在，英国媒体《每日镜报》报道称，国际米兰的赞助商贝奈利老板特隆凯蒂已经放话，未来国际米兰可能求购梅西，因为任何球队都无法对梅西说不。虽然求购难度很大，但国际米兰至少展现了雄心，而转会市场一切极有可能。C 罗离开皇马加盟尤文图斯的转会震惊足坛，为了得到葡萄牙巨星，尤文图斯支付了超过1亿欧元的转会费，此外还有3000万欧元的年薪。一时间，尤文图斯成为了炙手可热的球队，但对于国际米兰来说，他们同样野心勃勃。即将到来的新赛季，国际米兰将重返欧冠，现在蓝黑军团期待着复苏。国际米兰主赞助商贝奈利蒂老板特隆凯蒂表示，梅西，你怎么能对梅西说不？因此，意大利媒体已经十分期待梅罗之争能够在意甲上演了。当然，国际米兰求购梅西，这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。首先，国际米兰需要解决自己的财政公平问题。此外，梅西和 C 罗不同，阿根廷巨星从出道时就在巴萨效力，他一直有在巴萨退役的打算，因此国际米兰挖角梅西比尤文图斯挖来 C 罗的难度更大。但是转会市场一切皆有可能，如果梅罗之争第二季在意甲上演，球迷们肯定会充满期待。目前梅西和巴萨的合同到2021年，违约金高达7亿欧元，届时梅西就34岁了。对于国际米兰来说，他们若求购梅西，也不会等到3年后。